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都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心无挂碍，挂碍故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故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杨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普天尊来救世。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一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元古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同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样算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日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时空，一空再空3空4空空6空7空8空9空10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袍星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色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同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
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纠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姓女王佩瑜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无根生前贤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无根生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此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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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今天一起诵经回向。各位前贤晚安，感谢李香前贤，谢谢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感恩。大家晚安。护灵任。大家晚安，感谢各位前贤。前贤们晚安，感恩，晚安哦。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护灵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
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很优秀了，黄浅显晚安。吴浅显晚安。